各位朋友，大家晚上好吗？朋友们，本来我的华语不是太好的，但是过来过后308我就慢慢学我的华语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到这个 standard 要演讲，用华语演讲，所以我就跟我的朋友金讲，我可以唱一首歌，但是唱也不是知道全部的怎么样唱了，所以我要邀请金Mr. Pang、YB He 全部一起跟我，给他们一些鼓励吗？可以吗？大家晚上好。这也是很重要，因为我们在这个在马来西亚现在有很多补选，那补选呢，全部可以讲，差不多全部在回教党，我们回教党的朋友的地方，所以每次我们有演讲的时候，我们就要用这个歌唱，所以我要请大家一起给我们回教党的朋友一些鼓励，在巴干平壤，我们要他们赢，对不对？ Yeah! 谢谢大家。台下的朋友，我们大家一起唱好不好？好不好？Iskandar, we are singing this song for your party in Bagan Pinang. Yes? Yeah. Champions!
杰斌是纯英文教育的，今天能够唱这首歌不简单，好不好？再一次借你们的双手鼓励的掌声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我们先请我们所有的来宾都到台上来为我们提灯点灯，然后呢我们现场的所有的小朋友都会得到一个小灯笼，我们一起提灯，因为呢灯代表了光明，灯指引我们方向。虽然这个中秋节我们也是欢庆节庆，但是我们也要了解为什么我们会有灯笼，为什么我们会有月饼的这些来源。那么我们作为人呢、在这个世界上生活，我们为了追求我们美好的人生和我们美好的生活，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的孩子知道提灯的渊源，知道当黑暗来临的时候哪里找到方向，就是点燃了灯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应该要往前走的方向啊。